跟彭教练小伟。那今天要跟大家训练的是我们的坐式划船机，那主要训练的是我们的背部肌群的部分。那我们在使用机器之前，我们要先来调整一下我们的椅子的高度。我们的侧面这边有一个黄色的拉杆，你往上拉，可以去上下移动椅子的高度。OK， 那椅子的高度，当你坐下来的时候，你的胸口可以靠着你前面的垫子，这个高度就是可以的。另外，前面这个垫子也可以调整，这个拉梢我们往下拉，可以去做调整你前后距离的部分，所以你就选一个适中的距离就可以了。然后双手握住握把，一样。那在做这台划船机的时候，有几个重点。第一个，你在做的时候，一样，胸口贴好贴满，双脚踩稳在地面上。OK， 预备的时候，把你的肩膀后收下压，把你的肩胛固定住。这时候你应该会是一个有点挺胸的状态。然后开始的时候，把你的注意力放在你的背上，你的背出力带动你的手肘往后收，然后慢慢的回到原本的位置。记得肩膀一样保持稳定。再来重复一样，背出力，手肘往后，然后重复一样的动作。OK。好，那再来另外一个握把的部分，当我们双手握着握把的上方，那这个一样也是训练我们的背部。那主要的差别是比较训练到的会是我们的后三角，还有我们的斜方肌的部分。那当你的手握在下方的握把时，训练到的比较多的会是我们的阔背肌的部分。那我来分别示范。那一样握住之后，把你的肩膀后收下压，然后一样背先去做出力，你的手肘顺势往后收，然后慢慢的回到原本的位置，往后 ，OK， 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划船机的训练使用方式。那欢迎大家有机会可以来永和运动中心体验看看，谢谢。